我能坐下先说话吗？你这是从哪儿来呀？派出所。惹祸了？你是被人打了还是把别人打了？你猜。这还用猜吗？一看这德行就是叫人家给削了。因为啥呀？今天早晨我一出门走在马路上，刚一碰上。碰瓷儿啊？碰瓷儿的，你没看报纸啊？报纸都登出来了。我刚一碰上，报纸都登出来了。你看看，再有碰瓷儿的，拘留。谁拘留？谁碰瓷儿啊？我碰见我媳妇儿了。碰见你媳妇儿咋的了？我媳妇儿这个脾气你还不知道，三句话不对付，张嘴就骂，抬手就打。你别打，多丢人呢！我说咱回家说行不行？不干还打。现在啥时候？自媒体时代，所有人都手机咔咔拍。我一看，这边是苹果，那边是三星，大多数是华为。这国产手机拍的还清晰呢。那可不，一会儿警察就来了。谁先动的手？你怎么说的？我是男子汉，我当然说我先动的手了。老百姓不干啊！我们有录像，女的先动的手。那上派出所吧，去吧。去了派出所，我还极力地说，我动的手，我动的手。男子汉就得有点担当。后来我就不说话了，为啥呢？我媳妇儿把警察打了。你这叫什么媳妇儿？这叫啥脾气啊？他人呢？什么？他怎么没来呢？谁呀？你媳妇儿啊？警察能像我这样惯着他呀？当时就扣住了，妈写检查。我待会儿再去接他，让他受受教育也好。你就在这儿好好那什么，你喝水吧，我给你弄点水去啊。哎呀妈呀，这咋还有个秃老亮呢？老婆婆搁这站着半天了，你没看见？这是我们家隔壁老王啊。哎呀，你等会儿，我怎么觉着像照镜子呢？照什么镜子？照镜子！我搁后边听半天了，给我气毁了！我就看你这头型和我一样。我说你两句，啊，你不能惯他这个毛病啊！俗话说得好，打出来的媳妇，揉出来的面，你懂不懂？什么意思？你吃过馒头吗？啊，吃过面条吗？啊，那个面是不是得揉？得揉。面揉好了才好吃，媳妇儿打，越打越听话。对呀，我媳妇儿就经常打我。你得打她，你劝劝都这样了，你不劝劝？我劝谁呀？他媳妇儿跟我们家那是亲姐们儿，俩人脾气秉性一样的。那你这怎么没有伤？你往这看。大腿里子都青了，内伤啊！哎呀妈呀，哪有内伤啊？我看看。没有。哎呀，妹夫来了。姐。哎呀，妹夫啊，你这是咋的了？还咋地了？啊、叫你妹妹给打了呗。哎呀，快坐下，快来。哎呀，你说我这个妹妹呀，我告诉她多少回了，她就不听，那骂人不揭短，打人不打脸。对，就往大腿里子上掐呗。你呆着。妹夫，这回你俩又因为啥呀？他那脾气你还不知道，我还没说话呢，先打。侮辱我！这可太不像话了啊！今天正好咱人多，一会儿把他叫来，咱好好教育教育他。妹夫，你放心，今儿个姐姐给你出气。不，我觉得吧，一个女人她要能这样，不外乎有这么几条原因。你给你说说。头一条就是钱。哎，你是不是藏私房钱啥的，让他发现了，他捡了？我藏私，我没见过钱。那你工资卡呢？啥叫工资卡？他也没见过卡。你连工资卡都没见过呀？啊、哦，啥样的？亮着装，我没给你看过一回啊。你上回拿那个，你不说是开门的吗？你就那玩意儿。房卡我也见过，
那要不是钱的事儿，那就得是第二条。嗯，对。哎呀，对了，是不是更年期提前了，老爱发脾气？姐，我从认识他就更年期，到现在都没更过去。完了，要这么说肯定是第三条，他外边有人了。啊？你想，他外边有人，他回家看你不顺眼，他就得打呀。我跟你说，兄弟，没给你打残了，你就算中了大奖了，你。啊？外面有人了？有吗？有人倒是有几个。几个？啊，你看啊，自从我嫁给他以后吧，自从我娶了他以后吧，我家煤气罐，我就没换过，有人给换。哎呀妈呀！你看那粮食买完以后多沉啊，往楼上扛我就没扛过，有人给扛。妹啊妹啊，这也太气人了啊！妹夫，你说那俩人是谁？我替你出气。说，就是他那俩哥。哎呦我的妈呀，那也算人呐？你那俩弟弟不是人呐？完了完了，妹夫，你这没救了。你呀，真是的！我跟你说，这就是啊，结婚几天才跟这个起来，我想起来了，大伙儿都起来，我有办法。起来干什么？过来，妹夫，为了治治你那媳妇儿的臭脾气，今天我出个主意啊，那个咱们演示演示，我先演你媳妇儿。演，你等会儿姐，不是演，跟你怎么演示？大哥，你同意吗？我无所谓，什么你无所谓啊？那是我媳妇儿，你多生气。他问我吗？对不起，长得差不多，问错了。大哥，你同意不？我说好了，就演一会儿，演一辈子我也不干呢。哎，商量好呗。好了，过来。妹，我跟你说啊，咱俩是两口子，正走在大街上，碰见你两个朋友啊。哎，你俩就演那两个朋友啊。我们是朋友啊。来，演小品是吧？对，来开始。哎呀呀，不行。哎呀，咋的了？都打肿了。行，那我不服你了，你服我吧。就这个俩朋友哈，走街上遇见了是吧？对，开走。走。停！你俩是俩牛蛙呀？上台咋走啊？好好走，像人那么走。真的，不，你们先走，你们先走，我们学。行吧，你俩先走。来，行，那我俩先走了啊。太难言了，这个。开始。这是啥时候看不着的呀？昨天瞎的啊！我说，你好好演吧你。不是有台词啊！行了，我会了。你说的啥呀？会了。重来。他这么走可不就行？预备，开始。哎呀！果子，大哥，二哥，这胖老娘们谁呀？你会说话不？你还好好演不？你怎么打招呼？说话一点都不文明，什么胖老娘们，胖老娘们，就是哪能这么说？那接着出来啊！哎呀，果子，他谁呀？这胖老娘们是？就是他们闹的，我又不知道。来，重来！哎呀！这是我媳妇儿，这上哪儿去啊？准备吧。我爱人想上哪儿，我都陪他去啊。哥们儿，有空上俺家串门啊。我媳妇儿要是这样通情达理，我没话说。妹夫啊，我演的是你媳妇儿，你得板板她脾气，在众人面前抢你话头。不文明！哎呀，你可真……你得教育他。不行，就是、我看出来了，他还缺少动力。是吗？我给你加点动力来。那个兄弟，哎妈，这有动力。我不会喝酒，没有事儿，你少喝点哈。酒壮怂人胆。不是他不会喝。不，他怂，喝点行。少喝啊！来一点。哎，行了，也行了。酒精，酒头。继续，喝上酒就不怂了。来，那个家里边孩子都挺好的，都上班了。哎呀，这孩子一上班就挣钱了。对呀，逢年过节的这要回家，肯定埋着好多好多的好东西孝敬你们两口子。孩子也不那是必须的，年轻人回家必须得孝敬老人，要是空手回家，滚一边去，死到外头没人管。我媳妇要是这么通情达理，我啥也不说。完了，这叫通情达理了，这叫。我不是你媳妇儿，我
是你姐，你得教育你媳妇儿，这样不行，不文明，你咋就不懂？哎呀，真够呛！我来，没喝到量。兄弟，不行，你这个哈还得来点。不是你，他这来点没事儿，他这来点有感觉。你刚才豁出去，对，悠着点，悠着点，你少喝。哎怎么样？辣椒水儿有点意思了，有点意思了，有点意思。来，继续。哎呀，这个孩子一孝顺，在家里日子过得就好了，日子过好了，别老在家闷着。哎，没事出去旅游。旅游。对。本来吧。那个法国、英国、美国都是。别说话。有感觉了，上听了。我就出去旅游。旅游？什么叫旅游？旅游，出去走，旅游。走。出去走。嗯。我哪有那时间呢？一天三顿饭围着锅台转，有时候我出去买菜，算不算旅游？哎呀妈呀！太可怜了，你再喝一口，兄弟，再喝一口。还让他喝？再喝一口，有感觉。听了。行。听了，旅游。就这块都木了，哎，对了，都麻了，哎，好，别管这个，出去旅游，旅游，对，旅游，去哪儿？去大西菜行，哎呀，买菜，买高级菜不讲价。哎，有点意思了，你赶紧把打电话，让他借这酒劲收拾，以后就给收拾他，对，教育他，打电话，打，啊，快打了吧，待会儿酒劲过去了，喂，十三妹呀，啥人？没事，你小点声，哎呀妈呀，给谁打电话？外人，没事，十三妹呀。那妹夫在这呢，你别着急啊！你过来了，马上就到了。好。哎呀，他马上就到了。给谁打电话我也不怕。哎呀，对，就这样的啊。对，这样其实好。请坐。兄弟，该你了，上！哟，我下！你下哪儿呀？你下？下面有酒递给我。对，那不能走，这是你这样，这劲儿差点过。走。呀，添毛病了，喝上了，哪儿肥了？等我坐下。你们仨没事，站起来。哎呦我的妈！把我折腾的。哎呦我天！哎呀！你坐下。快！今天我借着这点酒劲儿，我跟你说两句心里话。妈天天打我，你不打我，我打谁呀？哎呀，咱俩结婚20多年了，我了解你。从谈恋爱的时候，你遇到一点事儿吧，你就打我，我习惯了。哎呦，后来我想明白了，其实你说你不打我，火不往我身上撒，你出去对外人那得得罪多少人呢？那人家得多恨你呀。你打我，我不恨你，我习惯了。
媳妇儿，他们不理解你，我理解你。是不是说错了？你说的挺好。老公，我以前一直以为你是个窝囊废，扶不起来。今天我发现了，你这是心中有大爱呀。老公，我错了，我改，我以后再也不这样了。老公，你说你也有不顺心的时候，我怎么没见你发过火啊？谁没有脾气呀？我说吗？说。前年，咱家马桶碎了。你不是说打老鼠的时候碎的吗？踹碎的。这得憋多大委屈啊！就是。去年，咱家插几腿不是折了一个吗？那不是修电灯泡的时候踩折的吗？踢折的。这都跟谁呀？这都是。今年。等会儿。今年咱家电视掉地上，是不是？我摔的。你不是说是隔壁装修真的吗？我差点跟人邻居打起来呀。你后来不是打了我一顿吗？妹子，你可太不像话了。姐，我知道错了。老公，以后再怎么生气，别砸东西，砸我。为啥呀？那东西不都是钱买的吗？彩礼呀！行了行了行了，别说了，大伙儿都坐下，我说两句。媳妇儿，你坐这儿。老公，你坐。都坐下，坐下，坐下。我说十三妹，我坐这儿不合适。你看看。妹夫对你多好啊！我说十三妹呀，这一个家庭为了和谐呀，咱们做女人的不能太自私啊，我们呐要考虑丈夫的感受。说的多好，就怕做不到。我错了。哎呀，等我回家好好给你道歉。哎呀妈呀，你别打我就行。走，咱回家。回啥家呀？都几点了，在这吃呗。你说了算呐。回啥家呀？都几点了，在这吃呗。你说呢？听你的。回啥家呀？都几点了，在这吃呗。快去，姐，咱俩吃饭去。好。妹夫啊，别把姐茶几腿整折了啊！不会的，姐，我就看会儿电视。哎妈呀，别给家的电视再砸了！哎，我们家没电视。那个，喝这么多酒，我上个厕所。这行，哎呀，去吧。哎，你别把人马桶踹了啊！那个，你跟我去看着他。拉倒吧，你去看他，我看老米。那我看谁呀？